Well, the fire season in Australia is one of the most dramatic in decades. The number of cases of COVID-19 outside China has increased 13-fold. Kerajaan memutuskan untuk melaksanakan perintah kawalan pergerakan. Strong majority. Strong, formidable, convincing majority. Much of Beirut is shattered this morning. This is not your area. Reclaim Hong Kong, they chant, and Hong Kong people unite. To the north, east and west of the city they gathered and called for the government to step down. What do you want? I can breathe. Breathe in the mother. I can breathe here. Well, get up, get in the car, man. I will. Get up, get in the car. I can't move. I've been white the whole time. 我是子斌。2020年发生在我身上一件最美好的事情是，我终于买了一台电脑给自己。Hello， 我叫 David。咁几乎咧，我呢个全年咧都系冇工作噶啦。但是在这个2020年最美好的事情呢，就是当我可以多些时间陪我家人，同埋朝早呢都可以整早餐给他们吃的。我是陈佳琪，今年让我非常开心的事情是我的表妹回来。我是建达，2020年发生在我身上最美好的事情就是开了一家自己的店。廖晨心妮，2020年发生在我身上最美好的事情是妈妈教我画粉彩。嗨，我是沈凯俊。那2020年呢，由于疫情的关系，然后我们这行没有工作开，然后也没有得出国，最美好的事情就是终于有一个理由好好的在马来西亚走走。大家好，我是心怡。2020年发生在我身上最美好的一件事是能和家人一起吃一顿团圆饭。 Hello， 我是 Steffi。我2020年入面，我觉得最好的一样咧，就系我学习多一样，一样工作。Hello， 我是半岛旅社的 William。2020的一件好事，我想我会选择说，2020我做了大量的运动，锻炼好身体。Hello， 我是彩云。今年值得开心的一件事，是我终于换了一份新的工作。我是郑泽夏。那在2020年发生在我身上最美好的一件事，觉得应该是发生在11月15号的 Malaysian Jazz Marathon， 当爵士圈子的每一个音乐工作者都觉得万念俱灰的时候，我们能够聚集大家的力量来完成这一个12个小时的爵士马拉松。Yo， 我是柚子。2020年对我来说最美好的事情呢，就是我终于以独立音乐人的身份发行了一张联名专辑以及3首个人单曲。Hello， 我是彩妮。今年我家附近有一只流浪的母狗，生了8只小狗狗。然后我成功帮这些小狗找到了新主人。我是黄艳丽。那2020年呢，发生在我身上一件最美好的事情，是我终于学会做蛋糕了。我是志峰。2020年对我来说最美好的事情是我搬家住进一个全新的地方，有了一种重新出发重新充电的感觉。我叫 Judy。 2020年在我身上发生最美好的事情是我一个健康的宝宝。大家好，我是玉涵。今年发生最美好的事情就是终于脱单，我很尴尬。我是黄宝珍。2020年发生在我身上最美好的事情是一群来上我阿公阿嬷一起来公益课程的公公婆婆们对着我说：“谢谢你，我爱你，老师。”我是佩玲。2020年发生在我身上最美好的一件事情呢，就是我终于怀孕了。怀孕这一件事情呢，让我重新检视我自己的健康，我对于生活的期许，还有就是如何更爱一个人。